小儿咳嗽有痰时如何祛痰？很多家长都会为这个问题而困惑。咳嗽呢是孩子最常见的一个呼吸道的症状。那么到了疾病的恢复期，比如我们的下呼吸道感染、支气管炎、肺炎的恢复期的时候呢，宝宝这时候就能够听到他在咳嗽的时候呢，喉咙有痰响的声音。这个时候要怎么协助宝宝来祛痰呢？一方面呢，要注意他的饮食，宜清淡，多吃蔬菜水果，不要吃辛辣制品，也不要吃得过咸过甜。那么对于小婴儿来说呢，在他咳嗽的时候，家长可以轻轻拍他的背部，能起到帮助他祛痰的这样一个作用。大一点的小朋友呢，家长要鼓励他自己把痰吐出来。如果痰液浓稠，不能很好的排出的话，条件允许呢，要到附近的医疗机构可以做一些有利于痰液稀释的雾化治疗，这样也能够起到协助排痰的作用。对于小婴儿呢，特别要注意一点就是，尤其是3个月以内的小婴儿，家长呢要注意，在夜间的时候呢，很容易出现因为痰液堵塞而导致呼吸道的一个急性的梗阻，甚至引起窒息，甚至威胁生命。这时候应该及时到医院呢寻求帮助，进行一个